物能够拿奖，我的却只能做成照烧鸡。丑鸡哪里有赛鸡猫猫好？猫猫走丢了，变成了小鸡，也要好好养。我带你一起出去玩吧。这么好的猫咪一定要多参加比赛，多直播赚钱。从今往后你就是我们家的一份子了，我会好好爱你的。猫咪真吸睛啊。你居然喜欢打篮球，最棒了。快给我治，网友最喜欢看你治毛线了。在乡下你会不会过得更开心些呢？工作完要关在笼子里，免得被别有用心的人偷走了。这个我刻上了字，走丢就不会怕了。快戴上，你戴这个可上亮了。别担心，生病了的话我也会想办法救你的。真不争气，怎么这么容易就病了。让我帮你把毛梳得顺顺亮亮的。听话，教训还没吃够是不是？你过气了，没用的东西。你居然还擅长跳舞，你真是太厉害了。我终于找到你了，和我回家吧。什么？山鸡居然逆袭了。